节课要上的东西啊，就是这个最后一个呈现图表的方式啊，好不好？但是最后一个，我们上节课已经学会了一定程度的互动性了，但是那个互动性是不是那个图啊？基本上看起来是非常的死板的、啊，就是他你如果不去跟他互动的时候，他看起来其实就跟一般的统计图没有什么不一样嘛，对不对？那我们现在啊，我们现在基本上啊，要介绍一个非常特别的这个玩具啊，这玩具叫 D3JS。你进来这边 example， 你可以看到非常多非常夸张的图啊。我们这边随便点一个好了，我也不知道这是什么啦，我随便点进来的。哎呦，你们我虽然我其实不太知道说这个东西是要干嘛，但是你们觉得这个东西看起来还算蛮炫的，对吧？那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我们再来看一下其他的。我们这个就 moving average， 这个图就是非常明显，就是，这个图怎么？这个图什么？来，我们来打一好了。哦，来，这个图特别在我们打下这个按键之后，可以直接 real time 计算。这是什么东西呢？这个东西是这个就是我每天，主要是我每天的这个这个是什么、啊？左边的轴我不知道是什么啦，但也许你可以把它当作是什么登革热病例啊，或什么之类的。那你如果每一天画一个的话，这个数字是不是就是它可能会波动蛮大的，对不对？有点像股票，你们有没有看过那个股票的那个就是日平均、月平均那种感觉？那它在这里，你只要输入这个值，我没有重画一个图语法没有重画，对不对？但是你看它，我输入10，它出现的就是10天的平均值。那如果我输入的是1呢，它是不是震荡就比较剧烈？我输入1000的话，你看震荡就会非常缓和，这样懂我的意思吧？这个为什么可以做到这个事情呢？就是我们现在需要教一个最后一个，就是我们在画图上面就是最具互动性的方式啊，就 D3JS。 我这边有一个范例啊，这边这个范例这个你可以看到你只要手移过来它就可以动，对不对？你看不看到我这个资料，我想你们都看过了。这个资料是这个，就是 IRIS 的这个花的这个资料，然后总共每一个轴的散布图这样子。那举来说，我想要看这些点，我在拉下这个框的时候，我就可以看到它在其他维度上面被框下来的东西。好，那我想啊，这个 D3JS 它的这个它所画出来的图哦，它跟那个前面那些图最大的不同，就是它互动性又更高了。甚至还可以做一些小小规模的运算。好，当然在 upgrade 之后啊，我们可能就要教你写网页了。那我们现在就稍微看一下这 D3JS 的图怎么用啊。那我们今天也不用说就是教大家说一定要什么从头开始写啦，我们就是用几个套件让知道一下有几个应用这样子。那如果未来你想要画除了我们今天教更多的图咧，那你可以上网去搜寻，然后找一下你喜欢的图，然后来看看这个是不是可以画出你想要的样子，这样。好，那我们一样啊，这个我们现在想要把这个，我们一样把登革热那个 data 读进来。lesson 11吗？好，这个是，这个是为什么是长这样？等一下，好，这个档案是上一次这个就是登革热这个档案。那我们要做什么呢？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要画出2015年。登革热在全台湾的流行状况，那怎么画呢？这个档案是不是我可以把它改成，比方说一天有几个人，这样知道吧？那如果我改一天有几个人，像刚刚那个图，我们就可以画出来了嘛，对不对？好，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最后这个我们想要用的这个 library 叫什么？这个 library 叫这个 dygraph。这 dygraph 啊，你可以试着看一下这串语法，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到底画出来的图长什么样子。啊 ，library， 然后，
好，这样你会在右边看到这个图。那你看到这个图，你就可以看到它是不是第一个，它跟那个 Google Chat 一样，它是不是可以这个拉，而且可上下可左右，哦，好不好？第二个，这个你手点上去的时候，它是不是就会有这个下面的时间跟这个就是男生跟女生死亡数的这个关联性，对吧？好，所以说这样的图啊，等一下我们再看看它可以做多少有趣的互动嘛，好不好？只是说，那我们现在很明显，你看到即使只有这两行，你就可以把图画出来，对不对？那这个函数很明显是画出图的那个函数嘛，对不对？那我们来看一下左边这个档案，它长成什么样子？它长成什么样子？然后这样，我们只要把档案设计成这个样子，是不是我们就可以画图了？我们来看一下。好，这个档案非常明显啊，它是一个什么格式？我们来看一下，好不好？好，它是一个，这个是一个莫名其妙的格式啊，大家看起来就有点像什么 matrix 啊，这个有没？这是看起来像一个 S3 class， 对不对？好，不过没有关系，重点是它这边是不是 raw name， 这边是不是 color name？ 它的 raw name 是不是在 x 轴？那 color name 呢 ？color name 是不同的这个不同条线，所以说如果我可以制作出一个 matrix， 然后我把它的这个属性 class 改成这个样子。接着我们把人数填上去，它是不是理论上我这个图就可以画出来了？可以接受吗？这样知道我在怎么拆解这个程式吗？好，如果你知道这件事情的话，我们如果要画出一整年的登革热流行状况，你只要把资料整理成这个格式嘛。那怎么整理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整理的过程哦，我们就稍微就是不带大家一个字一个字看了啦。总之，先把 data 把2015年的 data 抓出来，然后我们 date range 这个 data range 你看它是不是就是从1月1号到12月31号，然后我们每天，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先产生一个叫 Dinger 2015的这个 data set， 它这个 x 轴是不是时间， y 轴是不是这个这个各里面填的是人数，它这个 car names 还没放进去，我直接把 car names 直接填成2015 Dinger cases。好，然后 I 从第一个做到最后一个，然后把这个它的个数总共有几个在这一天把它加起来。好，我们把这个回圈做完，我们看一下它是不是第一天有3个，第二天有9个，第三天有6个，第四天有3个，以此类推下去。好，那你有了这样一个 data， 那这个画图就非常简单啦，啊，你直接用刚刚那个函数，我们来画画看好不好。好，你看右边是不是就是我的这个就是D3的就是我的这个时间序列图。好，你有没有看到它厉害在哪里？它厉害在你看它 X 轴，它 X 轴现在是我刚输入的不是1月1号到12月31号吗？结果你看它 X 轴居然是写成这个格式，对吧？再有拉宽点，你有没有看到？结果它每一天居然根据你的尺度的不一样，它的 X 轴是不是会做一些变换？这样懂我的意思吗？这是不是比刚前面那个 Google Chart 高级多了？这样大家懂我的意思吗？好，这个那一样，就是如果你要拉这里的话也是可以的，就是你想要一天天点它的这个值是多少？这样懂我的意思吗？好，那我们现在先让大家把这张图画出来，好不好？至少先画出这张图嘛。好，我们来看一下，就是如果你刚刚这个图啊，你已经很满意了。那实际上它能够做的事情远远不止这些啦。我们再看可以加什么东西。首先啊，你可以把刚刚那个图存成一个物件。好，这个物件叫 template。那当然你直接把 template print 出来，那这个就是一个基本款的这个图。刚刚我看了一下，大家电脑应该都可以显示出这张图了，好不好？好，接着呢，你可以怎么给它加料呢？你可以给它加一些这个东西，我想要把这个就是颜色上进去。你看现在你的 template 长成什么样子？你看它下面是不是有这个着色？它下面有着色这件事情非常重要哦。这个有时候你就是需要着色嘛，对不对？因为举例说当它有好多不同线的时候，你可能有着色可以更清楚一点。好，那接着，它还可以加一个叫什么控制区？我们来看一下这是什么东西啊？你看下面还有一个这个，
这个下面这个拿来干嘛的呢？当你在画这里的时候，你下面的轴你才知道自己，哎，你现在在哪个区间，甚至你可以这样移啊。怎么看起来我们好像蛮厉害的感觉？这样可以吧？好，那你如果同样的啦，这个图如果你只能够在 R 上面这个，就是在 R 里面这个使用的话，这样就没有意义了嘛，对不对？所以你要把它存出去，怎么把它存出去呢？用这个语法，你把你的 template 物件可以用这个套件把它给存出去。好，存出去的这个档案，好，在这里。好，你可以把它打开来。这个档案 HTML 档案跟上次的那个 Chrome 一样，这个就是 Google 的那个 Chat 一样，它必须要用浏览器开。你看这个必须用浏览器开出来一样。你看我的每一天，它的右上角都会有我的个数嘛，再加上我还有个控制轴，可以去变换它的这个高度、宽度，这样知道吧？好，所以说这个大概这个套件可以玩到什么程度，大概了解吧，对不对？好，如果你了解的话，我们来看一下下一页。我们今天的练习题，第一个练习题是做什么？我们希望啊，来把你，请你把台南市、高雄市跟其他三个区的流行状况，今年一样，2015年，好不好？分开把它画出来。哎，你知道一件事情吧？这个就是你要画出这张图啦。我现在在那个 PPT 上的这张图，希望你画出来。这应该不会太难嘛？这个重点就是你刚吃的 data 里面，你非常清楚这个2015。丁格2015这个档案，它是 overall 的嘛，对不对？把它换成台南、高雄其他。好，那比较更有趣的一点是，如果你这张图已经做到了，你可以把它换成，哎，每一个县市，可能从1998年到2016或者之后，这样懂我的意思吗？你不见得，因为你可以随时拉嘛，对不对？你可以随时拉的话，代表你的这个尺度不见得要设得非常非常，你可以非常非常大的尺度，反正使用者有兴趣的话，他在自己去 explore 那些地方，这样就可以了。好，可以吗？我们就先给大家练习一下。好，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答案，就是答案在这里。那这个关键就是你需要产生一个这样子的这样的一个 data 嘛，每一天他在台南、高雄跟其他的人数嘛，对不对？你需要一个这样的 data。那你要怎么填空呢？你可以的做法是，你先把这个你的 data。来，你 data 里面的第四个变项，它本来是高，就是每个县市嘛，对不对？现在它被换成了台南市、高雄市跟其他了，这样懂我的意思吗？那我怎么换的呢？来，我们把这个，如果第十四个变项它不属于台南市跟高雄市，就被换成其他，这样懂我的意思吗？这一行是关键。那你现在把这三个东西弄出来之后，那你就是回圈，就是做两个嘛，来，一个是从第一个 column 做到第三个 column， 三个区域嘛，对不对？第二个回圈是以第一个 row 做到最后一个 row， 这是日期对吧？总共365天。那我们的这个数字呢，它就等于data 现在它来第一个 column， 它等于哪一天的，和这个它等于哪一天。而且它的区域等于哪一个区域，那最后你就可以把这张表弄出来，把这张表弄出来后面就不难了啦，因为你其实就只是套用这个套件把东西弄出来而已嘛，对不对？好，这样可以吗？这样，那这个如果说你不会的话，你主要就是这里想不到，主要就是这里处理资料的部分想不到，好不好？那这个东西就需要熟练啦，放着它不会，某一天就变会了。你就是要早一天去练习这样子。好，这样可以吗？啊，我可以跟你讲啊，就是基本上所有的套件，如果你用套件画图啦，那基本大致上你就去抓到那个它到底要什么资料，然后我就把类似的资料喂给它，那这样你就会成功了，好不好？这样懂了吗？好，那我们来看下一个资料，下一种图表，这种图表是非常常用啊。前面那个描述就是不同。时间跟那个个数这种折线图啊，不，第一个是传染病常用啊，第二个是如果你要统计什么医院的 loading 啊或什么，这个也是很好用的啊，这样懂我的意思吗？我可以跟你们讲那些图有什么用处啦，好不好？今天你们某一天，你们也许毕了业之后，
可能会去医院，可能会去公务机关，他们常常都需要跑这种统计，他们常都需要跑这种统计图表。我告诉你，以前你们学长姐最常的反馈就是，哎，到了那边以后，这个你把一年的画出来了，长官就问你说，哎，你可不可以把某一个月的给我画出来看看？如果你没有这种互动式的图表，你就要同化。有的话呢，哎，这个随便你怎么玩，对不对？你想从多少到多少都可以，这样懂我意思吗？好，这样了解这种互动式的图的价值嘛，对不对？那接着我们来做另外一个常见的图，另外一个常见的图啊，它的 heat map， 这个 heat map 哈，它其实它的原理哈是，我把我的这个 x 轴、y 轴，它多了一个 z 轴，而这个 z 轴啊，它希望用颜色来代替，数字越大代表这个。代表这个就是颜色可能就是某一种颜色，数字小就代表某一个颜色这样子。那这种图能够拿来干嘛呢？我们来主要如果以我们先以这种 NBA 的这个资料为例好了，好不好？然后我们等一下再来跟你们讲说，这个实际上你们以后在念硕士做论文的时候啊，什么样的资料有可能会用到它。好，我们先把这个档案读进来。好，这个档案是什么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档案是什么。好，这个档案是这个档案是这边有没有人在看 NBA 的、啊？好，应该大家都有看嘛，好不好？或者没有看的话，怎么了？为什么没有人看？是不是？这种名字只有我认识吗？顶位的这种名字只有我认识，是不是？好啦，我跟你们讲这是什么啦？这是这个 NBA 在这个2008年那一年哦、喔，这个前50大球星。然后它的各个数据的表现，那我们如果说你有在看球啦，哎，这边真的没有，真的就是两个女生认不认识啊？你只看得懂两个人，哪两个 ？LeBron 跟 Kobe。好，没关系。但是，我们这里有没有？我们这里没关系，人名不认识也无所谓啦，好不好？这边有没有人不知道后面这些东西的意义？这个是。他出赛几场，然后场均几分钟几分，然后他那个场均出手几次，哎、欸，场均命中几次，场均出手几次，然后命中率等等等等等等这些资讯，好不好？好，那我们可以想象一件事情嘛，这个篮球场上五个就是总共五个位置嘛，对不对？那这个他每一个位置工作都不太一样，对不对？那这五十大球星，假如说有没有哪些人是比较相近的？你们觉得有没有哪些人是比较相近的？有没有看球的来跟我们讲一下？灿汉笑得很快，笑得很开心，还是这些人对你来讲是老头了？哦，不好意思啊，我们这个资料拿的比较久以前啦、啊、我不知道这些对科比潮来讲应该都还是年代念等等的啦，对，但是对其他人来讲可能是老头了。好，那没有关系啦，我可以跟你们讲，那这样的一个数据。这是原始资料嘛，对不对？那我想要对它进行探索，哎，有一种探索的方式非常特别，就是 heat map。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想要了解哪两点？第一个，哪些 NBA 球员是属于同个属性的？举来说，我们现在就讲三种啊：助攻型、全能型、得分型，好不好？这个助攻型就是，显然就是助攻特别高嘛，那出手应该不会太多，对不对？我们这边看到 Steve Nash 吗？哎，找不太到，怎么可能？2008年他应该也算蛮有名的吧？哎，我眼睛有这么大吗？哎，真的没有哎！哇靠，原来他不算在50大球星里面，好吧，这不重要了。这个，那这个，我们那哪还有哪些数据属于同个类别？我们现在数据有很多嘛，对不对？那主要说像。哎，你们觉得场均出手次数跟场均命中次数是不是有绝对有相关性？这两个绝对是一伙的，对不对？所以我们现在数据这么多，哎，你们以后面对到的资料，什么样子的资料会像这种资料？举来说，基因表现量的资料，你们以后会看到，哎，每一个人，你们每一个送去的人都有20000个基因，那没你就是这时候你就要问两个问题啊。第一个问题，哪些人是差不多的？第二个是那哪些基因是差不多的，对不
对不对？哎，你们现在其实我就在问这件事情，好不好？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要怎么做了，好不好？首先，我们先把我们先教一个很特别的函数，这个函数叫 scale。这 scale 这个函数拿来干嘛的呢？它可以对每一个 column 取平均值跟标准差，每一个 column 取那个取不是取平均值跟标准差，是把它减掉平均值除以标准差，这样懂我的意思吗？那为什么我要减掉平均值除以标准差？因为它每一个绝对数值不一样嘛，对不对？如果减掉平均值跟标准差，我就可以说，哎，这个，假如说这个这个，假如说 LeBron James 这个球员，他可能在得分上面，是这50个球员里面比较偏高的，对不对？这样懂我的意思吗？那如果说，假如说他们有好几个都是得分比较多啊，其他比较少，那他们是不是就属于得分型的，对不对？这样哦，所以我要做先做 normalize。那 normalize 完了以后啊，我们现在可以直接用 D3 heat map 了，我们来直接画出来看看。好 ，library D3 heat map。好，你可以在右边看到，右边是不是人名，对吧？这边人名，那这里是不是那些数据？这他们都被做了一些重新排序。好，我可以跟你们讲，这个颜色我不是很喜欢，我们换一种颜色。我们先换一种颜色，然后我们再来看看到底它差别在什么。好，这个我们来换一种颜色。这换颜色是什么意思呢？我们希望啊，这个红色代表数值最大，红色代表数值最大。如果红色就代表2代表两个标准差，代表该球员在这一项数据上面的表现高于这50个球员的平均值两个标准差，这样懂我意思吗？负二蓝色代表这个球员的这个数据就是低于两个标准差以上，这样可以吧？那0就是白色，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一区是不是红红的？这一区红红的，对不对？这一区红红的，哎，你有没有注意到？首先，我们先看到你滑鼠标移上去的时候，它是不是就会告诉你说，哎，这个 Starmile 它的 ORB 是进攻篮板，它比平均值高了 0.88 个标准差，这样懂我的意思吗？好，我们来看一下，这里是不是有一块？这里有一个区块，这里有个区块，这里有个区块，对不对？可以吗？好，我们来看一下，为什么它会被分成区块？因为这些啊，它被排序了，这个人名也被排序了。我们只 focus 在这个区块看看。D3 Heat Map 的好处就是，你看我现在拉了，对不对？我放掉那一瞬间，你就看到，哎，这些人被放到一起了。哪些数据是在一群的呢？这些人是一群的，我们来看看是不是差不多。来，姚明、The Chris Bosh、David West， 哎，你们有没有发现这些人大概都是打这个中锋或大前锋之类的？那打中锋跟大前锋，他们的数据有什么相似性呢？你光拉起来是红色的地方，对不对？红色代表他们都很高，哪些东西他们都很高 ？PF 是什么？哦，犯规，然后进攻篮板、防守篮板、总篮板，然后火锅 ，FGP 是什么东西啊？应该是命中率之类的吧？哎，中锋靠篮筐比较近，命中率比较高啊，合理，这样可以吧？哎，所以你有没有发现这样子，我是不是 Heat Map 可以帮我把这个就是哪一些人是在一起的，跟哪一些数据是在一起的，把它弄得很好。好，那我们再来看看这一群好了，这边是不是又有一个红色的？我们把这些人拉开看看，这边什么 Dwayne Wade、LeBron James、哎 ，Kobe， 好对不对？好，这个那个勉强认识的这个 LeBron James 跟 Kobe， 就他们在同一群啊。好，这一群有什么特别呢？你看他们这些数据都很高，对不对？哪些数据？你看，场均上场时间，哎，不过他们是白色的，还好，没有特别高。这个，FGM 是什么东西啊？应该是 total 的吧？我搞不太清楚了，好不好 ？total。跟这个命中的吧，那这个得分也特别高，你看他们这些人得分是不是就特别高？好，然后还有这个什么超截啊、助攻啊，然后还有什么TO 是什么东西啊？哦，失误，好失误，哎，奇怪，那 FTM 跟 FTA 这不是这个是 field goal， 那这个是什么？罚球哦。因为特别容易被这个，所以这些人那个特别精深这样子。哎，KD 怎么特别这个奇怪？我以为 KD 是很精的，好吧，
那我们来看一下 ，O'Neal 在哪 ？O'Neal 有吗？哪里有 Shaquille O'Neal？ 哦，在这里，在这里。哎，你们有没有看到？你们看到这些很屌的功能吧？我可以这样子。好，把它点掉。好 ，Shaquille O'Neal 这个好吧，完了，算了算了算了，我懒得看了，好不好？我这哎，这个哦，这个比较多 ，FTA 比较多，但是这个比较少，那大概就是这个大概就是总数吧，对不对？因为它应该是差别最大的。好，那这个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我们这一串语法到底要怎么去解释啊？首先你要有一个 normalize 的 matrix， 对不对？怎么 normalize？ 把 data 读进来之后 normalize， 对吧？可以吗？可以接受。好，你要有个 matrix， 那这个 matrix 啊，我们可以协助我们这个 matrix 必须长就是。你的 input 必须长成这个样子，就是一个矩阵。好，这边有一些 value， 有一些 value， 这些 value 其实有没有标准化或什么，老实讲不太重要。重要是什么？反正你填数字嘛，对不对？填完数字以后呢，你可以去指定这个 heat map 它的颜色要怎么分配。假如说你可以去指定负二是什么颜色，二是什么颜色，那零是什么颜色。那在这个 range 之内，它就会自动帮你分配颜色，然后它就可以把图画出来了。然后这个 raw net 跟 car net 它一样会秀在这个图上面，这样可以吗？好，那这样子的话，你就画出 heat map 了嘛，对不对？好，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就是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就是好，我们还可以透过一些额外的指令，让球员属性更明显。就是我们来看一下接下来进阶的功能。在前面这张图，你看到这里，它是不是看不出来哪些人是一群的，对吧？但是如果在这里你给他一个 k row 等于 3，k current 等于 3， 你可以看到它的上面是不是就颜色了？那我是不是非常清楚某些人是一群的？好，我画一次，你看到了吗？上面有颜色，这样是不是非常清楚？某些人是一群的，某些数据是一群的。这样可以吧？你有没有注意到 heatmap 画完之后，所有的人被分成所有的人跟就是人跟数据，人可能被分了三群，数据可能也被分了三群。那这个三或四你可以自己指定啊。比方说，你也可以指定说这里是一群啊，这里看起来又是一群，对不对？好，我们现在来，我们来，如果是 raw 给它等于四的话，我们来看它是不是就是这里弄出一群。不是他觉得第四群是这两个人，这两个人是第四群，这两个人特别在哪里？我看一下，大概都是罚球总数很多，然后这个罚球命中率很差吧。好，那我们来讲一下这个东西是这个分群啊，它可以做什么解释？我马上就可以知道我的人总共有三群，那这个他这三群里面有哪些特征，我是不是就知道了？比方说第一群。中锋群它的特征是什么？这个就是篮板啊，反正跟身高有关的数据又特别多嘛，对不对？你们可以想象这样的一个资料，如果你们是用基因表现量的资料，每一个人他有不同的基因表现量，然后你们用这样的资料来做分群的话，你是不是就可以分出哦，这边有三个 subtype， 那这三个 subtype 分别是哪些基因表现量比较哪一群基因表现量比较高，哪一群表现量，你是不是可以描述它的特性？好，所以 heatmap 是一个非常适合拿来做数据探索的一种图吧，好不好？那当然，你现在知道它既然要拿来做数据探索，那如果没有互动，是不是就非常麻烦？这样知道为什么我们需要有可以互动的 heatmap 了吧？好，这边是我给你这个给你写的这个东西。好，一样存档出去，你需要用到这个套件，跟刚刚的存法一模一样。好，那我们现在来做一个。有趣的事啊，好不好？这个有趣的事是，如果你想要做这个，就是你想要做 heatmap， 除了直接把原始数据拿来做 heatmap， 还有一种非常特别做 heatmap 的方法，就是拿相关系数矩阵来做 heatmap。为什么呢？来，相关系数矩阵，如
如果我们可以相关系数矩阵就是 A B C D， 然后它分别的相关系数嘛，然后对角线是一，对吧？然后剩下是一些相关系数。我们如果说这个数字特别大，比方说这个数字是0.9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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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0.9
我们可以分出这两群，对吧？可以接受吗？那为什么我们需要相关性？我们如果就是我们为什么想要画这样子呢？第一，我们就想要把变相把它的那个群集把它画出来嘛，对不对？并且这样可以看到什么东西？我每一个变相跟每个变相之间的相关系数，我会知道，对不对？我们那个一年级的，我看你们这些人应该都有上遗传流病了，对不对？我们看 LD plot 了吗？不知道在讲什么。好，没有，某一天你们就会看到类似的图了，好不好？那这个相关系数矩阵，举例说，如果现在有一笔资料是这个 MT cars， 这个 MT cars 啊，这个总共每一台车有不同性能的数据，那这些性能的数据，你可以把它的相关系数矩阵把它画出来，最后它可以被整理成这个样子。有一些数据它比较接近，有一些另外一些数据它比较没有，它跟他们彼此之间是有互冲的，这样知道吗？啊，你也可以用 NBA 球员的数据来画，好不好？画相关系数矩阵，这样可以吗？啊，这个应该不会很难，我们就是给大家练习一下。好，这个练习二的答案，它其实就没有那么难了，它就是把相关系数把它画出来而已嘛，对不对？所以本来 D3T Map 它吃的档案是原始资料，对不对？原始资料，现在把它改成相关系数矩阵。这个相关系数矩阵不是很难做嘛，就用 cor 这个函数你就可以做出来。那有 cor 这个函数之后呢，你可以去指定，因为相关系数它的 range 是介于负一到一之间嘛，对不对？所以你可以去指定负 0.8 到正 0.8 之间，分别是这个蓝色到红色的这个范围，这样懂我的意思吗？那这样子的话，你就可以把这个，就是你就可以把这个图给画出来了。所以这个应该没有很难啊。我们画在这个上面给你看一下，好，大概就长这个样子。同样，它可以做一些探索。好，那我知道，就是刚刚有一些灾情传出啊，就是那个没有办法用这个，就是没有办法画出这些图啦。那没有办法画出这些图，大家不用那么紧张啦。如果你真的需要的话，那你就下载旧版拿来做啊。这个。大概自己写程式的软体常，这自己写程式常就是会有这个问题啊，就版本太新，你就是版本一直更新，那后面的不支援，那个东西就挂了这样子。所以其实，以后，基本上为什么我会一直留在这个 3.4 版呢？主要就是因为，我不想要某一天我一更新之后，我以前写的程式已经不知道几万行了，对不对？很有可能就哪一个不能用了，所以通常我就不太会更新这样子。维持版本稳定。大家不要笑成这样好不好？我跟你们讲哦，那个 Python 你们知道这个程式吧？ Python 这个程式现在就 Python 2跟 Python 3了，就是持续有在更新啊，但这两个已经不相容了，你们知道吗？这两个已经是两个新的程式语言了，就是它的 2.多版跟 3.多版，在那个3.多的那一个改版之下，下面的程式就通都不能用了，这样。所以2.多版的现在就自己更新自己了，3.多版就自己更新自己了。所以这就是我可以跟你们讲，就是这个我平常那个没事也不太想去更新啊，这样子。所以你们有需要用的话，你们就把旧版的这个下载回来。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我觉得最炫的一个图好了，这叫动力排版图啊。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outcome好不好？它outcome长这样，看起来是不是就很炫？那这种图适合拿来描述什么？就是 A 跟 B 哪些跟哪些是有关系的，对不对？我们就随便举个例子，就像说我现在想要把我们现在整个教室里面谁跟谁比较好，把它画出来。那我们现在发一个问卷，每个人写出三个自己最好的朋友，在这一间教室里面最好的朋友。那你就会发现，某些人是一群，某些人是一群。那也许群跟群中间会有一两个人中间彼此有 connection。对不对？这样懂我的意思吗？所以说这种图，第一个它很适合拿来，干嘛笑得那么诡异？为什么有人笑得这么诡异？好，这个
这个群跟群之间，这个我们这个很适合拿来描述这个，假如说社交网络啊，或者是有一些关联性啊，甚至刚刚的相关系数，如果你愿意的话，它也可以画成动力排版图啊，对不对？这样懂我的意思吗？就是可能哪些数据彼此之间比较接近，它就会搞成一团，彼此之间每一个彼此之间都有相连，这样懂我的意思吗？好，那我们先看这个东西要怎么画出来啊？这个你只要这样复制贴上就可以画出来了。好，我们在右边这边有东西可以玩嘛，对不对？我们先不用考虑进阶啦，对不对？我们只要这个大家这个先把这个图画出来就好了。它现在看起来很丑，没有关系。好，大家来看一下我们这个要怎么应用啊？哎，你看它可以画出这样一个图，那它的重点是什么？有两份 data 对吧？有两份 data， 所以我们要看除了这两份 data 以外，剩下的看起来暂时都不用改嘛，对不对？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两份 data 到底分别是什么。哎，我下面没有调。好，这一份 data 跟这一份 data， 如果你仔细观察的话，你会发现这份 data 是什么呢？这份 data 就是每一个点，第一个点它叫什么？这个它叫这个，这个就是某一个人嘛，对不对？那某一个人他是哪一 group 的？然后他的 size 是什么 ？size 代表他的这个大小，这样懂我的意思吧？好，那所以说这个如果是越小的，我们现在找一个最大的好了，好不好？这个人看起来最大的。欸，我这样真的是很不清楚了，我把这个透明度调掉好了。好，你看这个人是什么？欸，这个 Virgin 在这里。欸，你看，欸，靠，他是哦，这不过这个感觉不是很大哦，给我点起来之后才变大了。我们找一个，看起来好像都没有特别大的差异。哎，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大家看起来没有特别大的差异。好吧。没有特别大的差异，那这个也没有关系啦，好不好？这个但是这个线的粗细就有非常明显的差异了。我们来看一下线的粗细啊，这个 my link， my link， 你发现一件事情，它是0 1到0，然后 value 是1，然后2到0 value 是8，3到0，你会觉得什么叫道零？这件事情搞不懂，对不对？好，我可以先跟大家讲一下，这是道零。其实在这里我们看到这第一个人、这第二个人、这第三个人，以此类推下去，对不对？但实际上这个就是到这个零啊，实际上是这个就是大部分的程式员第一个会叫零，然后第二个才叫一。好，那其实 R 元是比较特别的哦。R 元虽然你感觉起来它比较直觉，对不对？实际上大部分的语言的第一个是零，以后都是一，这样可以吗？蔡文翰，你有没有学写 R 语言的时候不太习惯？还是也还好？还好，好，没关系，他很熟练了，所以说还好。那所以说啊，他其实就是说，哎，这个人啊，他其实你有没有发现他被好几个人接？他被好几个人接，一也跟他接，二也跟他接，三也跟他接，四也跟他接，以此类推。如果你仔细找的话，这个人啊，他应该就是这个，你看。这是谁 ？Myra， 哎，看到了吗？是他对吧？所以说，你有没有注意到这个他的这个格式是什么样子？我如果需要画出一个图的话，需要两个档案。第一个档案是记录 ID， 然后 A B C， 以此类推下去。那 A 实际上我就知道它其实是0 1 2，这样可以吧？然后接着呢？你需要知道它的什么 size 啊，还有什么东西？
你要需要知道它的 size 啊、group 啊之类的。好，那假如说假设你认为所有的图都要同颜色，那 group 通都填同个数字就好了，对不对？那如果是 size 的话 ，size 就是它的大小。不过现在看起来几乎看不出差异啊，可能是没有影响，好不好？第二个档案是什么？第二个档案 link 嘛 ，link 这个档案是什么？就是 source， 然后 target。那这个 target 就是假如1到0，2到1，2到0，类似这个样子。然后它的最那个是什么？那个好 value 就是它线的粗细。多少多少多少，这样可以吧？那我们只要准备好这两份档案，准备好这两份档案，你的这个就是这种 D3 heatmap network heatmap 就可以画出来。好，那我们现在来做一份这样的档案。这是我自己输入的档案哦，这份档案给你们看一下。好，这个 MyNode 分别有五个公司，这五个公司这个分别有 ABC 三个 group， 然后 size 1到100，好不好？那这个 MyLink 分别是这个就是1到 0， 1到0就是 Apple 对 Google 它的 value 连接是 1， 对不对？那这个3到0呢， YouTube 对 Google 的连接是 10， 这样我随便写的啦，好不好？你可以自己去更换这些数字。那我把这些资料弄准备好之后呢，我们来画画看。哎，你看这个是不是 Google？ 它在中间，它被最多人接，对不对？那它这个是 YouTube， 你有没有注意到这条线是不是比较粗一点？很明显吧，对不对？这条比较细吧。我们它跟这个 Amazon 跟 Apple 就比较细一点。那这边有一个流落在外的点，没有人跟他接。好，所以说这个，这样的一个就是资料，你大概可以感觉出来，就是我如果想要画出这样一个图，我就要有一个档案去描述它的点，再一个档案去描述它的线，这样懂我的意思吧？那我只要能够把资料整理成这样的格式，我的图就可以画出来了。好，那我们接下来再来看看，我们到底要把。我们现在手上有的资料是什么？然后我们要整理成什么样子，好不好？好，我们这边手上有个这一份，这边有一个这个有一个很有趣的这个分析方法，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分析哦，我们算了，我们不要点进来好了。这个分析我跟你们讲在做什么好了，就是这个大家那个去大卖场买东西一定会有发票嘛，对不对？同张发票是不是同个人买的？对吧？那大卖场其实蛮常想做这件事情的，就他想知道啊哪些买了 A 再买 B 的几率是多少，这样懂我的意思吧？可是啊，他想做，他不想只做单纯的相关性，他想做的是，他搞不好有时候是一些条件几率啊，觉得说同时买了 A 加 B， 那他买 C 的机会就很高了。我以此类推，这样知道下去，这样大概懂我的意思吗？或者你把它想成关联性也可以啦。那这种资料，这个资料对大卖场来讲有什么用？你可以把它摆在一起啊，对不对？这样子人家就比较好找嘛，对不对？也不会忘记要买。好，那我们先来看一下这边有几条关联式。这个关系式我们先把它读进来。这关系式是什么呢？总共就十条路而已，买了什么跟什么，他就有可能会买什么，对不对？这样大家懂我的意思吗？哎，你看他要买汉堡肉，因为他看起来就是一副要做汉堡的样子嘛，对不对？买爆米花跟这个苏打，这是什么玩意啊？靠，这是什么字？这什么东西啊？好吧，好吧，不重要了，好不好？那总之这个，这就是他找到的这个关联性。好，那我如果我要把这样的东西，因为它最多是五个嘛，对不对？我要把它翻译成那个就是我这个资料的样子，我是不是要做一些资料转制？你们如果学到这里，你们就会发现啊，就是我们
我们这一节，我们现在到这里已经第十一节课了，对不对？前四节课我们是不是在教资料处理？你们有发现现在是不是我们都在用资料处理？好，你会觉得，哎、欸，我们前面都在教基本功，后来教分析。那些分析的时候，你都还发现那个资料处理不用太难的资料处理就可以做分析。后面在教画图的时候，你就发现，为了要用那些套件，你必须把资料整理成他想要的格式，所以你就必须大量用到资料处理的能力，这样知道吗？所以我们一个每一个这样子一系列这样下来，它其实是有连接性的，好不好？那我们到这里，我们现在就要把现在这份 data 把它转成这两个 data， 这样懂了吗？第一个有哪些东西嘛，对不对？有哪些东西？第二个除了有哪些东西以外，我是不是还要知道它谁跟谁有连线？那有哪些东西很好找嘛？就全部把这些东西全部列出来，这样就好了，对不对？那有哪些连线？这是不是就是我就看？Rule one 对 Rule output 看一下它有几个 Rule one 到 five， 然后跟 output 它每一点每一个我就给它一个连线嘛，这样可以吧？好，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要怎么做。好，这个 O item 从第一个到第五到最后一个，我把它全部弄起来之后。这是全部的，对不对？你们有没有注意到，这很像第三课我教你们做那个疾病的，每个人有三种疾病，然后这三种疾病我要怎么把它变成我们想要可以分析的 table， 对不对？好，做完这个之后，全部把 as factor， 那这样子我是不是就有全部的这个食物总数了？可以吗？好，接着 my nodes 这个就是把食物总数填进去嘛，对不对？好，它现在 group 都是 NA， size 都是 NA， 没有关系。我们现在把这个 group， 我们把这个 output 跟 input 把它分开，把 output 跟 input 把它分开。现在我们就看到有一些是 output， 有些是 input， 这样可以吧？ output 就是这个那个 rule output 那边的，有一些是 rule input， 就买了什么会买什么，这样大家懂我的意思吗？好，那这个 size 都100，这个无所谓啦，反正这个不重要嘛，对不对？好，那接着再来整理 link， 这个 link 就不好整理了。这个 link 怎么整理呢？你需要一行一行，一个 row 一个 row 去做。你怎么一个 row 一个 row 做嘞？来，先将商品数字化。这个商品，你看它现在已经被我数字化了。根据它，就是因为它有零到这个。零到一嘛，对不对？这样可以接受吧？哎，零在哪里啊？零在这里，这是第零个。这个第零个是什么呢？这个，这样可以接受吧？好，我们看刚刚那个，这个十是三，十是三买这个十二好了。十在哪里？哎，哦，十在十是这个，然后十三，然后买什么？买十二。哎，看到了吗？这样可以吧？这样可以接受 ，OK。好，那我们来试一下，我们要怎么去把它连接在一起？我们就需要一行一行做。我们一行一行做，我们来看一下啊、哦。一开始我们的 links 是一个 none， 然后呢，第一行先做。好，这样子我的 new rule 是不是就出来八七？然后它的数字是多少？十三七数字是多少？好，那我接着就可以把 links 把它 bind 起来。好，我们把这边全部做完。好，这就是我们获得的谁对谁，然后它数字是多少，这样我们是不是就有了？有了这些数字之后，我们把重复的去掉，并且不只是去掉哦，去掉我还希望，哎，你说我跟他有连，他跟我也有连，那我们就把两个数字加起来，好不好？这样懂我的意思吗？不是只有去掉重复的而已，这还要把数字加起来，还要把数字加起来。我们可以用这些语法。好，最后重新格式化。你看这个 my link 是不是就是我刚刚所建的 rule？ 所以我现在有 my node 也有 my link 喽。那我现在是不是就可以把这样的一个档案给画出来了？我们来试一下。好，看到了吗？哎，这个我们来看一下刚刚的它那个。刚刚的那条路在哪里？
怎么难找？好，就他，看到了吗？用这两个买它，这样可以接受吧？就买饼干嘛，对不对？一系列的，反正就是，反正我要吃零食的时候，这三个会，这两个买完会买它，这样懂我意思吗？那我这个图是不是就可以做一些，就是我这样的资料视觉化，是不是就很容易方便我去探索？这样懂我的意思吗？你如果你我跟你们讲，什么时候要用相关系数，什么时候要用这个？当你的点非常非常多的时候，就是主要你的变相非常多。我举个例子来讲，大卖场的那个，大卖场的那个就是这个就是品项，动不动有个几千例，甚至上万例都是有可能的，对不对？但是啊，这上万例如果要换成相关系数矩阵，那是不是会变成一万乘一万？这东西就算有 D3 heat map 也非常难探索。为什么？因为它每一个集群太小了，它每一个集群太小了哦，它非常有可能就是举例来说，我这三万这上万个品项里面，它集群搞不好超过1000个。为什么？你可以想到，你每一次买都不会超过10个，很少超过10个嘛。我想大部分的发票都不会超过10个，所以说它1万个品项里面，可能每一个集群都只有一点点一点点。你画成 heat map 啊，它可能你根本看不到那个色块。对，在一万个这样的一张图里面，你看得到那个色块吗？你看不到，所以你根本拉不出框。所以在这种状况下，群集多、低相关、东西多的时候，非常适合用这种图。这样懂我的意思吗？所以什么时候适合用什么样的图呈现，这个是有学问的。这样可以吧？好，那如果你知道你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要怎么改这个图的参数。好，这个是这个参数我刚试过了。这个我现在我的电脑不知道为什么不能够用那个 JavaScript 的语法，所以我不能改颜色。不过没有关系，我们可以给你看一下这个图。好，把这行删掉。我们可以把这个 legend 叫出来，然后那个字的大小把它变大。我刚刚都嫌字很小嘛，对不对？还有这个有没有不要有边界？好，你有没有看到现在是不是字很？现在是不是字是不是很大了？那这个长度被我设的比较长一点。举例说，我如果我的这个设小一点，比方50好了，它是不是就变得比较小了？这样可以接受吧？好，你这边还有一个这个东西，举例说120，我把它改成10，这是什么呢？这个是引力啊，好不好？就是它会互斥还是会吸引？你如果是正的话，它就会吸引，你看它就会粘成一团。如果它互斥嘞，好，这个就是没有很互斥，但是还是有互斥。好，这样懂我的意思吧？看起来还不错吧，对不对？好，那加 JavaScript 函数，我的这个就是我现在的电脑没有办法加了，不过我可以给你们看一下这个效果。这效果是这样子哦，我现在看这个。现在这个图啊，你看我现在把东西拉出来，比方说 hamburger meat，我按出来之后，你看它定住了，对不对？我再把它拉掉。这样我是不是可以很好的去调整我要的这个？那我这样定住之后，我点一下它就回去了。好，这样看起来还可以吧？对不对？这个功能非常多啊。好，那我们给大家稍微练习一下好了，就是基本上这个确实它难度是稍微高了一点，对不对？我们也不要为难大家了，我们就直接给大家看后面的好不好？就是等一下大家稍微练习一下前面，然后把后面的答案贴出来，你应该可以得到一个这样的图。这图拿来干嘛呢？你可以看每一个数据之间彼此之间这个颜色是不同群。对不对？那他们彼此之间的连关系是怎么样嘞？看到这个超节助攻和 TO 是失误嘛，对不对？蛮正常的，对不对？你想去超球，想助攻，这种就比较容易失误啊，对不对？投球不会失误，顶多投不进嘛，对不对？那这个失误跟什么嘞？这个失误跟投球还是有关系啊，好不好？但是跟得分就没有关系了，这样可以哦。好，那我们来试一下，就是你画出这个图，好不好？然后我们给大家10分钟画一下。好，今天最后一个部分也欢迎大家自己学习一下啦，因为这是我们资料视觉化最后一节课啦，所以说我们不会再教新的东西啦。
那这个大家自己看，这个如果我们要画这个相关系数图，如果你仔细发现的话，你会发现其实统计就在找相关性嘛，对不对？所以你搞了半天，你发现我们每个图都在呈现相关性，对不对？那我们还有哪些呈现方式呢？这个呈现方式其实也非常好，我也蛮喜欢这个呈现方式的。这呈现方式就是，你可以你点上去你就知道说，这个就是你的什么数据跟哪些东西是有联动，这样懂我的意思吧？这个看起来也是还可以嘛，还不错。好，那我们来讲一下这样的一个图，你要怎么画出来嘞？你需要用这个，你可以用这边我给你一个范例啊，这个是 NBA 的那个资料。那 NBA 那个资料，你这样子从头复制到尾，好，这边改 listen 11。好，从头复制到尾，我们来看一下他最后要的这个档案格式到底长成什么样子。哎呦，这个真的是有点复杂。如果你仔细看的话，它其实是根据那个 mylink 过来的。这个 mylink 就是什么对什么，什么对什么，什么对什么嘛，对不对？那这个 mynode 呢？那个 mynode 就跟刚刚前面那个就是那个东西是很像的，这样可以吧？好，我有 mylink， 有 mylink， 然后有 mynode， 那我把它这个东西组合出来之后呢，我这样画出来，它就会长成右边这个样子。这样知道吗？那你如果想要画这种图呢，你把 input 改一下嘛，对不对？主要来说，它其实就算你下面都不会好了，就下面你都不会改，你至少改上面嘛，对不对？这上面它的起始值是 correlation matrix 嘛，对不对？然后把小于25的当作是 0， 代表它就不画，对不对？那如果我把小于 0.5 的 ,0.5 的都当作 0， 我们来画一次看看。好，线是不是少了很多？这样可以吗？再极端一点，又更少了，对不对？可以接受吗？好，所以说这个是不是？其实你要改的话，你其实只要把这边改一改，这样就可以了。那这里呢？这里是 group， 这个 minus 这个 group， 这个我也要自己设，就是什么东西跟什么是同个 group 的，这个我要自己设，这样知道吗？好，那这样子。我们今天就是这个资料视觉化就做到这里了，好不好？那我跟大家讲一下，就是我们下一节课开始教大家写网页，从最简单的开始。那大家在这个学期的最重要的工作啊，就是应该说就是学这个东西，就是首先第一个，你可以用程式处理资料。那这个对你有什么帮助呢？这个你未来工作，不管你是做什么工作啊，就算做行政也可以也好，总是要整理资料嘛，对不对？那你把多个资料整理在一起，你用手贴还是用程式？这答案非常明显。如果你会用程式，一定是比较轻松的，对不对？那第二个，这个而且我跟你们讲，你们在做硕士论文的时候，除非你们资料已经有人帮你们整理好好的，不然的话，大部分状况下资料也是要自己处理的，就自己收集资料自己处理。接下来那第二个 part 资料分析，这个就不用讲了嘛，对不对？我想公会所没有人觉得资料分析不重要。好，那最后第三个 part 资料视觉化，你从静态的图慢慢到动态的图。那到现在，如果你还不满足动态的图可以给你的这个互动性的话，那最后下一个 part 我们就要教网页了，好不好？教网页都非常特别，我们甚至可以上传档案请他分析做一些什么事情，这样大家懂我的意思吗？好，那我们今天就上到这里啦。那我相信大家这个可以这个就是再练习一下，看还有没有什么，然后记住这些东西。到时候你论文想要用的时候，你就回来抄这些语法，然后把自己的 data 套上去。好，就这个样子。